我们刚刚8月份结束的古法针灸线下课，在线下课的时候，有一个同学下课了就问到老师，他说老师，我晚上睡觉打呼噜，打呼噜的声音还非常的大，跟我在一起睡的同学都受到影响，睡不着，这个有什么办法呢？你可以帮我扎一扎针，调理调理吗？我们的打呼噜，它不仅影响到别人的睡眠，更影响到我们自己身体的健康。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还是说明我们的气道不通畅了。打呼噜会导致我们的大脑缺氧，我们的痰湿闭阻于我们的气道，就会影响气机的通畅，临床就会表现出打呼噜的症状表现。那么我们在治疗的时候是怎么给他取穴配穴的呢？我们第一个要帮他化痰，除了化痰的同时，我们要帮他打通局部的气道。您看这个地方是我们的气管，我们的咽喉，按理来说我们应该在局部取针，但是由于前面的血管、气管管道比较多，解剖位置比较的复杂，我们用了一个前并后取的原理，我们采取颈三针来疏通我们局部的气道。接着呢，远端我们选用了2个穴位，第一个穴位是导痰要穴丰隆穴。丰隆这一个穴位呢，它是咱们临床上导痰常用的一个经验效穴。第二个是咱们脾经上面的穴位三阴交，我们说脾为生痰之源，通过我们的丰隆加三阴交来帮它从根源上化痰湿。我们的颈三针打通局部的气道和管道。当天是下课帮他扎的针，结果第二天他又找我扎针，他说晚上睡得特别的好，呼噜声明显的减少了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说您也有上述的症状，或者说有一些与其他健康相关的症状表现，可以在我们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